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你们熟悉老卡。今天呢，依旧是一期做技术类的视频。最近呢，有很多看我视频的朋友呢，都想自己组一台群晖的 NAS。今天给大家介绍的是群晖上非常好用的一款穿透软件，叫 Zero Tier。Zero Tier 的注册呢，我就不太讲了。注册完以后呢，我们先建立一个群组。现在我们看到这个群组呢已经建设好了，这个群组呢必须要求有2个以上的设备再加入进来才是生效的。你像在我家呢是一共有3到4个设备是接入的，2台手机，1台路由器，外加上大家现在看到这台群晖。第二步呢，我们回到自己家的群晖里，我们先下载群晖可用的 Zero Tier 的客户端。这个客户端呢在网上有非常多的版本，非常的繁琐，但是呢我给大家找了一个源，大家下载这个源上的就是可用的。需要重点说一下，我这个版本的 Zero Tier 是不支持 6.24 的，但是呢大家下载我的群晖的版本呢就是可以用的，是 6.17 的。如果你的群晖版本是 6.24 的，你就需要在网上找其他的版本，因为用我的这个版本你会白屏。那我们安装好源以后呢，在里边搜 Zero Tier 就可以找到这个程序呢直接安装上就可以了。这个软件安装呢非常简单，下载完以后我们点击打开它以后，然后输入自己群组的右下角这个地方，输入群组的 ID， 点击添加就可以了。但是在群晖的 Zero Tier 这个软件里边，它添加显示成功了，不一定是真的成功，我们需要重新回到我们刚才上的官网上，然后在自己的群组里呢，就会发现有一个新添加的用户，我们点击允许，如果它显示在线，那么就是生效了。Zero Tier 的客户端呢有很多个客户端，有苹果的，有 Windows 的，但是我们通常用的最多呢是手机的。需要重点说一下，苹果手机的账号呢不能在中国区下载，需要在美区下载。安卓的客户端就没啥说的，在哪儿都能下。那我们下载了这个客户端以后呢，在右下角点击它，然后进入，我们添加上自己刚才设置群组的这个一连串的字符的 ID， 最后再点一下确认。然后苹果手机呢正常会提示我们是否进入 VPN， 我们需要点击允许，右上角的话就会出现 VPN 的字样。这个时候呢，我们随便打开一个浏览器，然后在刚才我们群组官网上，允许加入的设备里找到我们群晖的虚拟 IP。你像是我这台群晖路由器在群组里的虚拟 IP 就是 192.168.192.81， 我们点击就可以进入了。但是呢，管理群晖我通常用的是第三方的客户端，就这个拍拍助手，非常的方便。我们现在用的是电信的4G 网，然后我给大家演示一下，通过这种方式穿透看电影到底能不能看。我们随便选一个大约3到4个 G 的电影，我们点击一下，需要一段时间的缓冲。缓冲的时间我计算一下，差不多要6到7秒左右的时间。只要是一旦整个的视频打开以后，我们再随意拉伸，这个时间就非常短了，差不多就1到2秒左右的延迟了。传文件的速度呢也是非常快的，总之呢我就不太演示了，因为我基本上就2个需求，一个是传文件，第二个呢就是在外网看个电影。好，今天视频就到这里，我是老卡，欢迎点赞关注。